新鲜流行多一点，烦恼压力少一点，健康有机再多一点，职场甘苦推开一点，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上载咯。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我是坚强女人，我勇敢对抗病魔。我是积极女人，我创造斜杠人生。我是帅气女人，我热爱极限运动。新时代、新观念，让女性不再被局限。我们都是最正点女人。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我们今天访问到的最正点女人是遗体美容师李安琪，欢迎安琪。哎，大家好。安琪她是一个非常优雅好美丽的女生，她做过这个新娘秘书，新娘秘书就是你要在人生一个很重要的日子的当天把她画得美美的，然后去影响她人生很重要未来的里程。好，但怎么样从这个新娘的秘书转换成遗体美容师这个行业呢？其实我觉得说到这一份契机啊，我觉得是缘分吧。对，因为之前其实我们都是在准备一些很开心的事情，好，然后会进入到这个行业，我一直觉得是个缘分。对，因为在年轻的时候，可能爸爸是因为车祸离开，好，可能那个阴影其实一直在我心里面。对，就是虽然很小，然后目睹他这样离开，然后他脸上的那些伤口其实对我来讲一直记忆犹新。对，那可能是因为这样子，那时候就是一个机会啦，我刚好就是看到那个电视在播，所以说遗体美容师这样子，那我就觉得说哎，或许我可以去尝试看看。对，反正我那时候很简单就想说哎，画活人跟画往生者还不都是一样，都是化妆。只不过一个会跟你沟通，一个不会讲话这样子。对，那后面我就是这样子进入到这个产业。那也因为进入到这个产业，我才知道原来说哎，爸爸的那个面容其实在我心里面一直留下很深很深的一个阴影。所以安琪她从来没有想过爸爸在她小时候离开的那个面容，她其实一直深深影响着她哦。在你当了这个遗体化妆师之后，你才回想起来哦，原来如果可以的话，你多希望爸爸离开的时候是更完整的面容。对对对，当时爸爸的脸上因为车祸，所以有一些伤口，包含那个脸颊的部分有个很大很大的洞，所以那个影像一直其实到现在我都觉得还是很清晰的。对，那我就觉得用这种方式啦，用这种心态，我觉得去服务每一位往生者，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意义。对你来说那个意义可能超越了它只是一个工作。对，因为很多人想说你可以帮新娘子化妆漂漂亮亮的，为什么变成帮往生者化妆？而且往生者每个人走掉的这个面容都不一样。对，所以挑战是更大的，挑战很大的耶。其实你这样一做现在做了几年了？超15年左右了。哇，15年。你做新娘秘书做几年？新娘秘书的话大概是高中左右，其实就一直在接触。就一直在接触，因为做你是本科系嘛。对对对。然后后面就一直做到差不多28、29岁的时候。Okay. 然后就才进入到这一行。对。好，所以一做15年，其实你画过的往生者的面容，你有算过有多少个吗？我大概算了一下，至少这样十几年下来，至少也有3-4万了。30000啊。对对对，至少。哇、wow, 对，没有去细算啊。它是一个很大很大的挑战耶、欸、因为我刚刚提到说每个人离开的状态都不一样，可是你都会尽量把它就是用的是完美的离开人生，这个就是最后一里路嘛。对对对。哇、wow, 那你刚开始做的时候应该还是会有面临心理上面的一些调试吧？还是会。对，尤其是刚刚您有提到，就是说每一位往生者的一个状况不一样。
那像我本身的话，我比较怕的是味道。嗯嗯嗯。那病人说那个味道，其实我必须要去克服。对，因为常常可能因为有一些往生者，他可能是落水啊，或者是死亡时间非常多天，那味道就会非常的重。嗯，好，那每次只要闻到那个味道，其实我都会有一点失落。嗯，对，但是我觉得就是慢慢慢慢去克服吧。对，因为我觉得他也不愿意这样啊。嗯，对，那如果说我们没有办法去用一个比较平常心或者是比较正确的一个心态去看这件事情，我觉得我们没有办法做到现在。15年真的也是不算短的时间，但是你要从新娘秘书，然后转职到帮往生者来化妆，哈，这个对往生者的家人或他自己本身其实是一个非常功德的一个事情，对对，但是对于你的家人来说，就会不免替你有一些些担忧嘛，哈，所以你家人会有什么样子的看法呢？当初我要进入到这个行业的时候，其实家人都觉得怪怪的。他们觉得就是因为可能一些媒体啊，或者是一些从侧面的那个消息了解，好像从事这一行的就是很可怕，那可能就觉得说这是没有人要做的行业。对，所以他们也会觉得说你就原本的工作是做好好的，你为什么要变到做这样子的行业。嗯，所以他们一开始其实都不太能够理解我的想法。嗯，对，那我个人是觉得说其实都是工作啊。嗯，对啊，我没有太多的想法，只是就是因为想尝试，嗯，想要再去突破自己。嗯，对，所以本来家人是有一些反对啦。嗯，对，但是后面可能他也看到你的转变。嗯，所以也没有在说什么。那他说的你的转变是你哪些部分的转变？其实我觉得最大的转变就是说，因为其实我以前啊不太爱讲话。对，那甚至是在念书的时候，老师还认为说我有没有可能是自闭症。那变成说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其实一直影响到我长大，那我个性上面可能也比较不善于表达。嗯，对，那进入到这个行业之后呢，你会每天看到一些生离死别。嗯，那你开始会对你的生命会进行一些反思。嗯，你就会去想说如果有一天我离开了，难不成我就这样走了吗？什么都没有留下来，所以我也开始慢慢的去对自己去进行一些建设。嗯，包含我觉得爱要讲出来的这件事情，以前我跟我妈的关系是比较紧张一点的。嗯，所谓的紧张就是说我们没有太多的交集。嗯，对，然后可能有些事情我也不想跟她说，但是进入到这个工作之后，我开始慢慢练习，我觉得如果我再没有讲，我可能不知道哪一天是不是就这样走了，没有机会讲了，所以我不想有这样的遗憾，所以我也试着慢慢去跟他讲爱。嗯，那当然第一次跟他讲爱的时候，他的反应让我觉得又好笑又觉得自己有点可恶，你知道。嗯，对啊，那时候我第一次跟他讲说我爱他的时候，他沉默了几秒钟，然后告诉我说你怎么了，你怎么了，你是不是生病了？你是不是有什么问题？你跟妈妈说。嗯，然后他反而是很紧张，很紧张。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很好笑，但是一方面我觉得自己很可恶。也许他等我这句话已经等了好久好久。那时候是你已经快要30岁了吗？那时候差不多30几岁。哇，对，第一次妈妈听到说，嗯，妈妈我爱你。对对，那你那时候有鼓起很大的勇气说吗？有有，你还记得是什么样的一个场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其实那一次也是真的，有点被逼的。嗯，对，因为我刚好去上课。嗯，然后那一次的课程的一个功课就是你要打电话对你的父母亲说爱他。然后其实，在要拨打电话那一刻，我其实是很不安的。我觉得我从来没有讲过这样的话，而且觉得妈妈是长辈嘛，如果你这样跟他讲，不知道会被打还是什么的，就自己在那想很多。那后面没有办法，因为是功课嘛，我就打过去，结果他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反应。那后面我就觉得更加确定爱这件事情一定要及时说出来，一定要做出来。对对对，爱要及时。对啊，不然家人不知道你爱他。
所以你的家人从你担任了遗体美容师往生者的送行者啦，哈，那他们也发现了安琪的改变。其实我想安琪应该是最容易发现你改变的那个人，对不对？对对，你应该也蛮喜欢这样的改变吧？我喜欢，对，因为我觉得虽然以前不善于表达，但是其实自己的内心爱是很澎湃的，很澎湃。对，只是不知道怎么去表达。是因为光是遗体美容师，你可以做15年，而且你就不断的希望自己能够进步，然后送这些往生者最后一段路，让他们都可以更完美。光是这样的心意，就知道说你是一个对生命很有热情的人啊。所以我们今天最正点女人，我们来认识大体美容师啊，也来认识安琪的工作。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我是坚强女人，我勇敢对抗病魔。我是积极女人，我创造斜杠人生。我是帅气女人，我热爱极限运动。新时代新观念，让女性不再被局限。我们都是最正点女人，最正点女人。我们今天要请大家来认识的是遗体美容师李安琪啊。安琪，我们刚刚跟他聊天的过程当中，他很健谈，但是很难以想象他小时候说有一点点自闭，然后很不喜欢跟别人做互动哦。但是他从新娘秘书转换成遗体美容师之后，到目前为止工作了15年的时间。我觉得每一个女人都有一个很特别的韧性，跟很特别的一种使命感吧。那个使命感他可能是放在家里啊，可能是对自己的生命，也有可能是他想要做一些什么有意义的事情哈。那安琪其实聊到现在，我们知道他其实认为做遗体美容师是一件有意义的事，而且你现在已经画了3-4万的往生者。对，好，那其中一定有很多印象深刻的故事。对对对，有特别的想跟我们分享吗？特别的，就是我印象中最深的，其实蛮多事情的。但是有一次是，我觉得我自己有一点失控了，因为我也跟着一起大哭。那样的场景，其实是我最害怕看到的。好，那一个往生者是一个看起来大概30-40岁的一个女生。也很年轻，那他呢又自己又生了3个小孩，大女儿目测大概顶多是国小，好，那最小的是一位男生，好，小男生看起来是顶多这样子国小1年级吧，好，那就是3个小，其实都很小。那后面我在帮他服务的过程的时候，发现原来他是没有家属的。她包含她老公也跑了，娘家那边也没有娘家，所以这个整个后事的处理是一位她非常好的朋友帮她处理。在这个服务的过程当中，其实她那个朋友就很不希望说她的小孩子来看她妈妈。那但是我们一定要去讲说，毕竟这是最后一程，那如果没有来看的话，怕小孩子这个部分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有一些遗憾。结果后面就那个朋友就带那3个小孩子进来，那一进来看到妈妈躺在那边，那当我们会引导他们帮妈妈洗个手，那跟他说说话，结果看得出来那个大女儿是很强忍着眼泪这样子。那我们服务人员就当然必须要去做一些引导，就是告诉他们说，诶，妈妈是最后一程了，那你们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妈妈讲？好，那这两个女儿呢都不讲话，只有眼泪默默的在滴。然后那个小儿子就大哭，然后就讲说，妈妈我会很乖，那你到另外一个世界去，你也要乖乖的这样子，我会很乖听姐姐的话。然后讲完之后他自己就大哭了，因为那么小孩子有办法说出这段话，我就觉得很不简单的。然后在那个场面其实有一点失控，因为后面小孩子就大哭啊，哭成一团。然后我们就只能，因为我们还是要继续服务嘛，那就看看要不要请着小孩子去外面稍后。但是那个小男生呢就抓住那个门的门把那边，就说他不要走，他如果再不陪在妈妈身边，他以后再也看不到了。对，那你就觉得很心酸啊，就觉得说这样的场景
我们除了难过之外，你也会去担心，很无助，会担心三个小孩未来怎么办？对，未来怎么办？嗯、对、嗯，那当然这个部分我有问过他朋友，他朋友说他其实也不知道怎么办，因为他能帮的就只有这样子。嗯，那未来这三个小孩子是不是分开或怎么样，我们也不知道。嗯，对，所以这个让我觉得印象很深刻，更让我去体悟到说，其实人的一生真的什么时候要走？都不知道，我们真的不知道，嗯，所以我们要去珍惜每一天，对，珍惜当下，嗯、然后在每一天当中，你应该要去把握你爱的人，你要跟他说爱、嗯、啊，这个是刚才安琪教我们的哈，嗯、成为一体美容师，当然我觉得他要受的技术面的训练啊，是必须，但是我觉得心理素质的建立更是不容易啦哈。对，那你们怎么样去训练，然后让自己成为一个专业的遗体美容师？早期我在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我们其实没有什么所谓的老师，嗯，我们所有的老师都是每一位往生者，嗯，好，那因为早期台湾其实对这一个区块并不是很重视。那病人说我们在学习上其实会遇到很多困难，我们只能说在每一次的一个就是要帮往生者服务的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就必须要去把握住机会。嗯，对，那像我自己的话，本身就是在刚开始初期我们在画这个往生者的时候，老是觉得说哪里怪怪的，老是觉得哪里画不好，嗯，那我的做法就是擦掉，你会擦掉再重画？对，再重画，画到我觉得可以比较像他真实的他的时候，我才会停止。因为那时候真的没有办法，没有老师可以问，也没有什么学习的管道，完全没有。哇，真的，他们的家人跟他都会非常感谢你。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就会觉得说啊，遗体美容师就是感觉就是好像有帮他上一点什么。那有的时候你真的有一些长辈或是有一些朋友，他因为意外或是生病往生了之后，有时候会让人家做遗体的重建，重建或什么的。那有些的确就是你就觉得嗯，好像跟他原本的面容不太一样。那也有可能是因为他生病做了太多的治疗，那也有可能是因为意外造成。对，所以如果说是他必须要重建的话，这是很专业的欸。对对对。就像是特效妆这样子、欸、对对，所以你们要怎么做啊？所以我一开始其实是从外面房间开始学、哦、对，因为我们知道说一个容颜的一个重建，它牵涉到非常多、哦、可能牵涉到对于这个人体的肌肉还有它的骨骼的组成、嗯、你必须要一些了解、嗯、好，然后还有一些人的五官你怎么去塑形跟雕塑，所以这部分我也是后面自己花蛮多钱去做一些上课，然后比如说做一些人形雕塑啦，好，然后自己也会去买一些书籍来去研究一下，说这个人的骨骼啊，或他肌肉的一个组成走向是怎么样，那我该要怎么做才可以达到家属心目中那个样子，所以我只能说尽力去学，对，然后从学习当中，然后慢慢去累积经验。所以他如果是那种骨骼上面，例如说他粉碎性的破裂啦，或是就是有一些蛮大的伤痕的话，这一般要怎么样去修补啊？一般的修补，我们就是只能做内部的填充，因为最主要就是我们不希望再去对他进行第二次的破坏。那我们就针对他受伤的情况，我们可能内部做填充，看看有没有办法把这个骨骼撑起来。把它架起来。对，那如果有办法撑起来，我们就尽量撑。那如果说万一他已经受伤了很严重，没有办法撑的情况底下，我们就可能是在外表的一个修饰了。除了缝合之外，我们可能就是会用我们类似那种我们特效化妆不是在用的皮肤蜡。我们会类似用这样的一个皮肤蜡，只是说这个皮肤蜡是给王者专用的。好，那有王者专用的皮肤蜡。有、因为我们活人的这个皮肤蜡，它是可以借我们的毛细孔去附着，那我们皮肤有一些温度，但是往生者它没有。好，所以我们如果活人用的这个皮肤蜡用在往生者身上，它其实不太能够附着。
哦，那变成我们后面当然这些蜡是属于比较进口的，我们都是从国外引进，国外引进买回来的。对对对，因为台湾没有人在做这样的一个算是相关的产品。是，对，那我们所以对往生者是非常非常尊重的。对啊，对啊，对啊。其实我们用的东西，其实他们都大部分还是可以用啊。OK， 对对。那像那个骨架要填充的话，要怎么样去替代那个骨架？用什么东西来替代？我们就只能就是从内部里面，因为通常他们都是扁掉啊，或是有一些撞击，那其实里面是空空的。那填充的素材非常多，那你可以用棉花，你也可以用布织布，对。那像如果说有一些人可能会用一些类似泡棉的东西，所以就不一定。最主要就是要把那个骨骼能够撑出来，就是想尽方法，对，把它的面容就是能够重回它最完整的样子。对对，哇，那其实他家人如果看到重建之后，应该真的是会大大的感动或感谢你们吧。其实要看状况，真的啊。对，因为啊，发生这种事情，其实家属的冲击非常的大。然后他们会觉得说，希望美容师就像一个魔术师一样，可以把它变回原来的样子。那有时候呢，我们必须要看依照他的那个受伤的状况。那如果说今天他只有半边脸受伤，那我们至少还有另外一边的脸可以模仿。那基本上这个成功几率就会比较高，通常家属就会满意度会比较好。但是如果说今天是那种可能被卡车碾过，整个脸都扁掉了，甚至那个脑浆都爆出来，那这个困难度就非常非常的高。对，那这样的情况底下，其实还是要看家属的属性。有的人就觉得说至少他有个完整的样子，他们就觉得是安慰了。但是有的会要求说希望变回原来的样子。哇，那真的要魔术师了。 对， 对，那个真的就比较困难。所以这个事先的沟通，对我们来讲就变得很重要。对，要彼此理解现在的状况是如何，但是也可以感同身受啊。所以我觉得怡婷美容师有一个很大很大的功课，就是他必须要有同理心。对，对不对？要同理每一个家属，每一个家庭不同的状况。当然有一些状况也不是那么美好，但是必须要去同理那个状况，你才能够把这件事情做得更尽善尽美。我们今天访问到了最正点女人是怡婷美容师李安琪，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我是坚强女人，我勇敢对抗病魔。我是积极女人，我创造斜杠人生。我是帅气女人，我热爱极限运动。新时代，新观念，让女性不再被局限。我们都是最正点女人。最正点女人，怡婷美容师李安琪啊，每个人在你的生命当中都有一些自己的 role model， 自己的典范啊，往往他可能会影响你很大的部分啊，往往他在潜移默化当中给你的力量也很大。那我想担任一位怡婷美容师啊，对于安琪来说，珍惜拥有，然后活在当下是他的很大的学习。但是对于每一个不同的 case， 或是他面对不同的人生最后一段路的考验，其实各有不同。像我刚刚问安琪说，如果他是真的就是一个非常惨烈的状况，头骨都破掉，然后面容都被压扁了，那对于你们来说，一方面你会害怕吗？其实不会，我觉得怕的是那个心理的压力，怕的是说如果你没有帮他修复到一个比较完美的状态，家属会没办法接受。那如果家属没办法接受，那我觉得对他们来讲就是有一种心理创伤了。他会觉得说，哎呦，我既然已经花了这个钱，可能也请了修复师来帮你做最后的那个，可是结果却没有达到家属要的。所以我觉得那个心理压力对我来说会比较大。所以我觉得像怡婷美容师真的很像是一个艺术修复师一样，你要想怎么样把它重建起来，对，最接近它真实的样貌，然后让旁边人得以得到安慰，他也可以得到安息。那因为华人社会就是觉得说人往生之后留全尸的概念其实是深植华人世界啦，所以对于你的工作来说，你最大的压力
的确哈，就是你想要把每一个往生者都能够让他们离开的时候是很漂亮的。那我觉得他那个挑战性真的很大。你在晚上睡觉的时候会做噩梦吗？是不太会，但是你就觉得心理上卡了什么东西，你就会去想说，明天我可能需要做什么样的案件，那我该怎么办？因为你们几乎没有办法先预习的，对不对？你几乎就是每天碰到的案件就是每天不一样的，它不一样的，对对，有男生有女生，有老的有年轻的有小的，对对。你如果碰到小朋友会特别舍不得吗？小朋友毕竟是少数啦，对，但是碰到小朋友说真的，你很不忍，会不忍心，然后你尽量要去避免说比如说他的爸爸妈妈跟他见面的那个场景，那又是一番的那种心理交战，所以我很怕看到这样的场景，我会自动回避。 OK， 对对，因为我觉得如果我们从业人员的心理各方面没有建设好，我觉得如果你再去服务家属的话，反而会陪同家属一起陷入到那种负面的情绪，这样对家属不是好事。对对。一般来说，这个修复的工作或是美容的工作，曾经最困难度的，他要花多久时间，或是他让你就是思考了很久如何来做这件事情？我曾经遇过一个修复，大概要十几个钟头，对，而且不是只有我一个人，是大家一起合力完成这个案件。好，那他也是被砂石车整个碾过去，对，所以他全身没有一个地方是好的。对，那病人说我们就分工合作，那有的人可能处理身体的部分，那像我的部分就处理头部的部分，所以花了大概十几个小时左右。所以头部的部分就是尽量，因为他如果骨头都碎掉的话，对，通常骨头会遗留在头颅上面。对对对，会遗留在，他只是说原本我们头颅是圆的，那经过压扁之后就是整个碎掉。好，那扁掉之后你就是要想办法看用什么方式把这个头要等于去拼贴起来就对了，对对，然后把它撑起来拼贴起来。对，那他如果他的面容，例如说他的五官已经受伤得很严重的话，你们会怎么处理？就是要评估了。最难的其实就是在鼻子跟眼睛的部分，因为就算我们眼睛闭起来好了，其实它还是有它的延伸在那个地方，是最难的。好，如果一旦那个地方有一点不像，其实基本上这个人就不太像他。好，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是很大的挑战。那你们需要看他原本的照片吗？需要需要。哦，对，然后去感觉一下，因为往往那个照片是很平面的。哦，那你只能大约去抓那个感觉。对，因为他没有办法提供，很少人会去拍45度角或者是侧面，是，对，大部分是平面，所以他的鼻子的高度啦，对啊，或鼻型啦，对，对，就会差很多。那通常你如果说今天接到一个往生者的案例的话，你会有什么样的流程？往生者，如果一般来讲，我们就是必须要先现场去看一下他的状况，那看完状况之后开始自己就会进行一些评估，比如说我需要用到什么样的材料，那我修复的时间大概要多久，那我可以怎么做可以让他会比较完整，对，会先做这样的评估，然后当天再开始进行操作。有没有办法做的案例吗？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处理的。基本上还好，基本上都还好。对对，以前的话是我们觉得如果说他已经变成一个骷髅头了，可能已经死亡很久了，或者是可能被烧伤烧到很焦，那个可能就没办法做，因为做了也不太有什么意义。但是我们发现说，其实随着这个整个社会的一些改变，观念的改变，我们也发现说，其实要让这个死者有一个全尸的概念，对家属来讲他们才具有意义的。对，是有意义的。那如果他是因为火灾然后就是变成一具焦尸的话，要怎么办？我们一样就是变成是要做一个皮肤给他，对，重新再去雕。那通常焦尸的部分他可能五官都还在，那最主要就是那个皮肤，皮肤帮他重建皮肤。对对 对， 对，那去塑形啊，包含鼻子啊，整个皮肤，整个嘴巴，整个轮廓都要帮他塑形。
非常不容易。所以你们同时可能会同时做不同的往生者的遗体美容吗？对对对。所以这个是一个很耗损脑力的工作，会，而且非常耗精力。你有时候会做到自己有疲倦感吗？会啊会啊，对，所以往往就是可能刚服务完，那在开车回家的一个那个路程，那你就会开始去回想，对今天做的案件会做一些回想，比如说觉得哪里不满意，哦，那哪里可以做得更好，这样子。那有可能是因为家属给你的一些肯定，你会很开心。但是如果有一些你会从家属脸上看到说，哎，可能不是那么满意的时候，你可能自己其实会有一些失落，更会觉得说好像今天表现得不好。对，那我会觉得很担心说，哎，家属心里怎么去想。对，因为你很在意，非常在意，他们能不能够放下这件事情。对对 对, 对，因为我觉得如果不能放下的时候呢，我觉得对他们来讲就是另外一种伤害。对，但是另外一方面，你身为一位专业的遗体美容师，你也必须要每天去放下，对不对？对，然后你要迎向明天的不同的挑战。对对对，所以我们等一下回来哦，就来请教这个安琪，如果想要成为一位遗体美容师的话哦，他需要拥有什么样子的能力？女性从事这个工作，其实跟男性从事这个工作一定不一样的，因为女性更细腻，更能够感同身受，更能够知道，换位去想，她可能希望如何哈？你可以把她绑一个很漂亮的头发，你可以帮她化妆成你觉得她会很满意的样子哈。我想这是女性担任遗体美容师一个很大很大的不同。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新正点女人，大家好，我是李安琪。那其实我觉得，在我人生当中，妈妈一直扮演着非常大的角色。因为从小看到她就是非常的坚毅，而且充满了爱的一位妈妈，那这是影响我日后有办法持续在我的工作岗位上一直努力一直坚持下去最主要的一个原因。所以我非常敬佩我的妈妈，真的觉得她非常的伟大。我是坚强女人，我勇敢对抗病魔。我是积极女人，我创造斜杠人生。我是帅气女人，我热爱极限运动。新时代新观念，让女性不再被局限。我们都是最正点女人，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最正点女人跟大家分享的是遗体美容师这个工作，安琪在现场。李安琪呢，她的工作其实她现在讲起来非常的优雅，但事实上日夜颠倒，常常会睡眠不足吧，因为这个案例有可能半夜发生嘛。对，所以你就要随时 on call， 是不是？你手机不能关机啊？不能关机，关机会出大事。所以你15年来你晚上都不能关机。对对，但是你算好睡的人吗？不好睡，被训练到不好睡，因为你会随时觉得哎，好像有电话响了。对，半夜不管几点都要去出工作。对对对对，如果真的需要你的时候你还是得要出去。哇哦，好，所以这不是一个一般人能做的事情，因为他所需要的心理的素养啊，然后技术等等。那你觉得如果想要从事这份工作的话，最需要的能力有哪一些？我觉得其实除了同理心之外，我觉得自己自我的那种要求，跟那种强健的心很重要。对，但当然不是说做这个产业会遇到什么，因为一般人家可能会联想到一些不好比较灵异的事情。对对对，但是我觉得自我心理的建设非常重要，这个心态会去影响说你在服务家属的时候你是可以用同理心去看待，还是你只是为了赚钱而去服务，那个心态完全不一样。是，对对对。如果说以外界眼光来看的话，并不是大多数人可能都很理解这样子的一个工作。那你对于这个部分，你如果有以一个女性从事这样的行业来看的话，你有什么特别想要跟大家说的吗？其实我觉得就是服务啊。那我觉得职业不分贵贱嘛。那不管是男生女生啊，我觉得从事我们这样的行业，我觉得我个人感觉并没有说不好，而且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快速你可以去成长的一个地方。因为你的思考的方向还有你所看到的会跟外面
不太一样。那我觉得如果说你今天是一个比如说对自己未来有一些想法的人，其实如果你进入到这个行业，你会看得更多，学习得更快。对对对，所以通常我觉得其实就不要想太多了。那我们只不过是一个服务，那但是如果你把它当成是一种赚钱的管道，因为大部分人会觉得说哎我们这一行好像很好赚，那我就觉得可惜了，你就会失去很多你可以看到的一个面向。所以从事15年了哈，怡婷美容师，安琪除了学习到一个最宝贵的经验，就是要跟家人说爱之外，对你自己的生命，你也会有不同的看法吗？对啊，对啊，你会去开始审视自己的生命，你会更知道说未来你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你有哪一些目标，就不再像是以前只是喊喊口号而已。对，你就会开始会去规划然后去做。好像我之前也是可能想说啊要念书已经想很久，但是那时候一直想说我至少要念个硕士毕业，那后面也是觉得说这是我的一个阶段性的梦想，那后面我也去把它完成了，就是都是在这个行业里面发生的事情，所以我觉得非常感恩，然后一方面也非常感谢自己能够在这个行业我有一些看见，而不是说就是工作嘛，是不是庸庸碌碌的每天去工作，只是想要敷衍而是用你的热情跟你的全心贯注在完成这件事情。对，我们最正点女人也是希望透过不同面向看到不同的女性朋友在各个行业当中，她们用心尽力在为自己负责哈，也为他的某部分的理想或者是梦想来圆梦。事实上我们看似很辛苦的一份工作，但是得到最多的，其实我想安琪会觉得自己得到的是最多的。对对对对，我觉得我得到非常多，不管是自己的成长，不管是自己的勇气，还有自己敢不敢开口这件事情，是还有对自己未来的目标其实是越来越聚焦跟清楚的。是好，那最后有一个问题想请教安琪，就是你在面对每一位往生者的时候，你内心会跟他们有一些就是想要跟他们说的话吗？会啊会啊，如果说我们在服务这个案件之前，其实我们大概会跟家属稍微聊一下，我们聊的原因不是说要去探人家隐私，而是说我们希望能够更亲近这一位往生者，那我们在服务起来呢，我们自然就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感受。有时候我就觉得说诶，可能越了解他，我就觉得可能会从他身上学习到一些东西。对，我觉得这对我们双方来讲我觉得是蛮好的。所以当然也是有时候在服务的过程也是会跟他有一种心灵交流的那一种感觉。对，那说实在的也是会在服务的过程去跟他讲一些比如说一路好走啊，或者是说哎谁谁谁齁你好，我是今天帮你服务的美容师齁，那可能听到你的一些故事，我觉得你是个很棒的人，或者是你有带给我什么样的启发，非常感谢你，那我们有这样的缘分可以相遇这样子。对，会去跟他做这样的一个心灵交流。是，所以我们今天从怡婷美容师李安琪的故事当中，我们也学习到了很多人生的智慧，还有面对自己的人生，面对你做一份工作的热情跟理想。我觉得今天我们都非常谢谢安琪，分享你的故事给我们。谢谢，也祝福你未来的每一天都非常的顺利圆满。谢谢你，最正点女人分享给大家哦。接下来锁定 Pop 抢先报。女人悄悄话。大家好，我是李安琪。那其实我觉得我们身为一个女生啊，其实真的要爱自己。那我所谓的爱自己并不是说可能我们是买衣服啊，或者是吃大餐啊，这就是爱自己的表现，比较着重在心灵上。因为如果你心灵上够健全，够知道怎么样去过你的生活，其实你会更活得开心，而不是只是表面上的一个满足而已。黑在心中很漆黑，脆弱的氛围无坚不摧，无法招架的